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是曾宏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政治到了。中国今天继续对台湾军事压迫、军事演习。今天这个在海峡中线依然有20艘战舰，一半是中国的，一半是台湾的，两方对峙，也就是说我们也不退让，那中国呢依然对台湾施加很大的压力，就是要并吞。那么这个今天会有照片给大家看，我们的瑞渊无人机所拍到的，我们的战舰是怎么样子跟中国的战舰并排近距离的这个航行。那么这已经是中国连续6天对台湾军事演习。可是呢，而且中国的战机还不断的飞越海峡中线，让另外一个驱离哦。但是在中国这样步步进逼之下，中国国民党竟然要派他们的副主席夏立言去中国，在这个时机去访问。我们的陆委会这个不断的劝阻，但是不好，没去就没去，执意要去，说他为了台商要去听他的心声，但是去成本很高，因为要关10天才有办法跟台商见6天，很多人说鬼才相信你去只是为了台商那到底他去为了什么？小英总统今天特别发布说令人失望，这向国际传递了非常错误的讯息。那小英不同意很多人反对，含国民党要选议员的人，很多人都不同意，他们还甚至联署说不能去那么可是国民党坚持要去。这个时候的这个中国共产党竟然发布了这个新的统一白皮书是不是两边倒扛啊倒后的呢？所以今天我们要来讨论那美国接下来要审台湾政策法案，要把台湾列为非北约的主要盟友。那么中国的学者出来说说这比裴洛西访问台湾还要严重。那么中国绝对不轻忽。那到底到时候会怎么样另外是林智坚今天给媒体最新的民调，林智坚还赢2%还赢2%。那么为什么会呈现这样民进党是整党团结，小英陈建仁、民进党整个都收听，那这会产生什么样的结果？今天我们要来讨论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来宾第一位是民进党的立委王定宇王委员。宏仪大哥大家好。另外政治学教授范世平范老师。宏仪哥好，大家好。好，资深的媒体人王瑞德。宏仪好，大家好。以及台大政治系的副教授陈世民陈老师。宏仪好，大家好。另外是国民党台北市的市议员李明贤。大家好。为什么夏立言要去中国访问在这个时候，而李明贤说他怕到错赛为什么？等一下再请教他。另外是资深的媒体人陈东豪。宏仪好，大家好。那么另外等一下亚太防务杂志的总编辑郑继文，以及前台中市新闻局的局长卓冠廷也都会加入那么咱来看这样是这个中国现在对台湾极限施压，但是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这个已经去中国访问那么要跟可能会跟汪洋跟刘捷一见面，但是陆委会说不能这个时候时机不对强加劝阻，但是不好不好，而且要去那要隔离10天。来，我们来看一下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领着一行人浩浩荡荡前往中国访问，登机前中国官方才发布对台白皮书，坚持一国两制，甚至暗示武统，国民党没打算取消，依旧高调出发，不会因为一次的访问就被他捧战，或者有些网络呢攻击我们，给我们戴帽子，我们就
却步。国民党登陆已经 N 次，这次频频要挑中国对台军演的此时，夏立言说是要去见台商，将走访厦门、广州、深圳和杭州等地。但据了解，中国国台办主任刘捷一、海协会会长张志军等人可能会从北京南下。我们没有做任何官方的安排，就是说我们到了那个地方，我想客随主便，当地的主人也许会希望跟我们见个面，大家这个寒暄交流，我想我们也不会排斥。夏立言的说法替国共会晤埋下伏笔，形同自己送上门当统战素材。裴洛西8月2号抵台当晚，中国就火速发布4号开始围台军演，结果国民党照样在4号还是以最急件向陆委会申请访中，陆委会好说歹说拦阻无效，访团出访前近2个小时，对岸发布白皮书，不承诺放弃对台动武，国民党也不改旗帜，坚持要去。在对台湾武力恫吓的同时，像那些畏惧中国、有意向中国妥协的极少数的台湾政党，他们是遭损。国民党在这个时刻仍然执意前往中国，令国人非常的失望。国民党的做法是向国际社会传递错误的信息。中国升高武力威吓之后，民主同盟国家陆续声援，多国政要释出访台消息，国民党第一个要访的却是中国，让国人怀疑这真的是自己人吗？好，那么这一次夏立言说他在这个时候去是要去关怀在中国的台湾人，那也不会去访问北京，也不会会见大官，我想请教一下这个瑞德兄，你有相信吗？我当然也不相信。嗯，为什么呢？如果真的要关心这个所谓的台商跟在这个中国的台商的话，那随时都可以去，不用选在今天出发。为什么？包括刚刚洪宇兄刚刚讲到，一直到今天，中共还有10艘的军舰越过台湾海峡的中线，我们也有10艘英勇的国军的军舰呢，跟他在那个地方对峙，必要的时候呢不惜相撞。嗯，最近只差183公尺，嘿，就不一样嘛，你知道不？我们的国军军舰在这个地方跟他对峙，他们来了100多架的这个战机，我们英勇的国军挂弹 AIM 那么120C 的空对空飞弹，还有包括鱼叉飞弹挂着就上去，你知道吗？我就在旁边被你半飞嘛，半飞的时候我不怕你嘛，我不能让你亲门打呼嘛。然后呢，紧接而来，他们想尽办法被兵临城下，飞弹10几枚这样咻咻咻这样飞过来啊！就在此时此刻，那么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中共的敌人美国，所以是我们的朋友。嗯，那请问你敌人的朋友是什么？嗯，那就是敌人，很简单嘛。你怎么跟敌人站在一起？此时此刻有血性的台湾人对不？你应该做什么打击？你应该跟阿强啊抗议，你知道不？你应该和阿强啊怎样袂使你欺负台湾人家对嘛？你也是像蒋万安讲的说，是因为为了什么贸易的什么？我跟你讲，那都不是理由，都不是借口，因为不用今天出发，你都可以做得到。嗯。你既然已经接到了那么多的这个相关的台商啊、台商啦、啊、陈情啦、啊，嗯，标喜公不是急于一时，我讲坦白的，有一段时间了嘛。你应该立马怎样？基本发生什么代志？请问你他在什么时候下令言递件给这个陆委会？嗯，是8月4号。请问你阿公啊，飞弹不就8月4号10几枚发射出来台湾吗？嗯哼，他就在恫吓你的时候，你去递件嘛？你难道完全都没有这个政治 sense 吗？你夏立言嘛，做过陆委会主委呢，你搁做过国防部的副部长呢，你不是路人甲呢？你今天是路人甲，你讲去关心我够啦？你一定要去隔离10天，去关心浙江过来关心江苏，你看怎样？你靠我多关心吗？你在台湾没多关心吗？对不？所以一讲诶不成理由。还有我要提醒一下，既然不成理由，你觉得他干嘛？当然是为了政治因素。你麦加公，你是为了所谓的关心的那个，只是单纯关心呐、啊。你忘了他讲一句话。客随主便，嗯，因为艺术工，哎呦，阿丽啊，海协会这类圣工啊，海协会主委，张志军要见他，嗯，国台办的主委刘捷一要见他，啊，万一汪洋要见他，啊，客随主便，我们总不能不见了，嗯哼，阿丽标喜啥？啊，标喜你可能会见政治人物嘛，那才是你的目的嘛。那除此之外，你也不要忘记韦先明，不是说只有我们在批评。也是讲民进党绿营的批评，不是嘛？你国民党为台北市、新北市、台中市，包括彰化、包括屏东，这都跳出来嘛？那包括我还是要提醒一下，卖往那什么为国、为民、为台商啦，你知道不？我要提醒一件事哦，中国国民党曾经出了一个副总裁，叫做汪精卫。他当年也是打着为国为民，
有没有？嗯哼，汪精卫引刀成一块，不负少年头，多豪气干云啊！嗯哼，当时伊马公伊是为了中华民国的国民，他为了那个中华民国的未来，所以他后来发表了个唁电以后，就成了一辈子的汉奸，不是这个样子吗？他也认为他自己是为了这个中华民国好嘛。嗯哼，所以呢，此时此刻，如果夏立言做的是对的，我跟你讲，夏立言真简单啊。伊敢那想到伊家己，伊完全无去想到，包括国民党的选情，即包括国民党要安怎、啊，国民党的党中央竟然用这个做借口，还有出来讲话说什么，把他无限上纲啦、啊，他只是去关心台上了，你错了、在此时此刻，我讲一个上简单的嘛，洪永光问你嘛，即马有落马，牙青牙刀牙西瓜都有无吼，在我们前面，结果。咱这层头的人，你去徛到老满对面，对面去徛到老满斗阵。啊，我问你，你认为讲，伊到底是老满的朋友，还是咱的朋友？是，夏立言在今天到达厦门啊、哦。那今天呢、啊，中国好、哦，中国国台办、中国国务院新闻办公室联合发表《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啊、哦，内容多次强调“一国两制”。白皮书的发布说要提振全党全国各族人民矢志追求国家统一的精气神，增加台湾岛岛内跟海外反独促统力量的信心与勇气，凝聚支持和促进祖国统一的磅礴伟力。那1993年8月，中国也曾经发表了台湾问题中国的统一白皮书，2000年2月也发表了一个中国原则与台湾问题白皮书，现在是2022年又发表了一次。我想请教一下东华兄，两边是不是在这一个、串联？讲这样太含蓄了，这不是串供，这是找国民党去背书啊。好好好，我直接这么讲啊，你现在别人你俩上网去看哈、打国台办你得看到这些、在国台办的网页上你就可以看到，这个非常清楚，这里面直接讲什么？是，简单讲啊，这个武吓没有用，又拉，然后又发现引起国际的反弹，现在打和平牌啊，打和平牌要有人背书啊，什么叫背书？就台湾要有人去呼应啊。哦，好好好，这里面讲那么多，一国两制都是老调重弹嘛。这个情况我直接跟大家讲，跟2005年一模一样，2005年什么事？2004年台湾总统大选结束，2005年反分裂法。反分裂法的时候，美国、欧洲、日本都很反对，国际舆论哗然、认为中共搞分裂法是奠定所谓的武统的一个法律基础，是破坏现状。当时美日欧洲在反对这件事情，在游说中国不要这样干的时候，发生了一件事情：连战赴中国大陆破冰之旅。当连战。在人民大会堂跟老共那边握手的时候、中国马上拿这个对外宣传，那时候胡锦涛了，马上宣传什么、反分裂法你们反对什么，人家台湾最大的反对党都没有反对了、他们来握手啊，是今天你看的是夏立言，那个荒谬在什么地方？夏立言今天的中午的班机起飞、他起飞不是要越过海峡中线，对，才能到厦门。他在海峡中线的时候，海峡中线下面，我们十艘军舰跟中共的十艘军舰在对峙。对，你要跟我讲什么？瑞德刚才讲了，8月4号提出申请，跟陆委会讲说他要去大陆去厦门。8月3号就开始军演了。你8月4号，国民党是两度执政的政党。朱立伦当过行政院副院长，2次当过党主席，当过总统候选人。你难道不知道8月3号？8月3号你还在谴责中共试射飞弹。8月4号，你的副主席去申请要去北京，要去厦门。夏立言只是幌子啊，真正的意思是朱立伦啊。整个团里面最重要的是其他的人啊。像为什么会是夏立言？因为到时候要见老朋友的，老朋友是谁？至少张志军，张志军是那时候促成马习会的。2015年，利用亚运的时候，在珠江旁边夜游的时候，说两个人就敲出了马习会。故事当然不是这样子嘛，先决定要马习会的，才让这两个人见面，对外宣布。那是剧本，这次一样是剧本。
如果不是因为行程曝光，本来有北京的，他要见的人不会只有张志军啊。你知道最近的国台办在大逃亡，为什么？这六七年来国台办没有功能，很多国台办的官员要么转到民间企业，要么想要回外交部。对现在的国台办主任刘捷一来讲，这份白皮书，如果他可以回中国的外交部的话，然后夏立言又到又跟他见面，帮他们背书的话，化解国际这次军演的压力的话，大功一件，大功一件。哦，因为那朱立伦既然大功，那习近平会给他什么奖励？至少明年那个朱立伦跟习近平可能就可以见面了、啊。哦，帮他助选总统。2023啊，然后他就想说，哎、我可以跟北京谈啊，不那么紧张啊。朱立伦打他算盘不复杂、啊，这里面躲在后面的人叫朱立伦，朱立伦自己不敢去，让夏立言只是一个文官一个执行的角色，躲在后面的是他的小舅子高，是他舅子高思博，一定会跟你说张志军已经退休了，现在是明天，当然海协是半官方组织，是。他算不算大官？我们知道中国的潜规则，他当然算大官，可是他可以挂一个半官方组织了，对、啊，那还是官方组织。对的、可是他可以讲他是退休的。他不，他见完一定会见的嘛。是，现在只是说这个事情曝光了。国民党基层知道不对了。是我大概看吼，因为咱最近因为疫情，大家拢讲啊，我若要出国，我去日本生五天，回来要隔离几天？三加四嘛。大家拢干嘛讲？还是未好嘛，对不？请问夏立言去要隔几天？七加三要隔十天哦。来，我给大家看，他今天坐飞机，他的行程是坐厦门航空，这个去厦门，住在厦门，所以他隔离七天啊，是从11到17号隔七天，集中隔离啊、这个观察七天，接下来七加三是整天。居家健康监测三天，所以怎么刚都没在这里呢？要隔十天呢。但是有没有跟谁见面，我们哪知道、没关系，我再给大家看。所以他坐飞机坐一天，他隔离隔十天，给大家看。他说要去看看台商21、22、23、24、25、26，按你讲总共几天？六天。六天。六天了，伊就坐飞机回来，拍摄坐飞机回来还隔离无？三天。过三天。所以两天坐飞机。然后你中国隔十天，安尼十二天啊嘛，回来阁隔几天？三天，安尼十五天嘛。结果他看台商看几天？看六天嘛。刚刚给他看，看六天。我问你，有人会相信讲，伊为了看台商要用隔十五天吗？不可能嘛！拿台商当幌子啊！对对对，不可能嘛！这成本太高了嘛！哦，所以我认为去目的非常的有问题的。来。汪老师，他还说要去看台湾的学生。现在放暑假，去哪里看学生啊？你要召集学生很难的，很多都回台湾了嘛。对，所以我真的觉得拿这个来当借口理由，完全是说不过去，完全在那边欺骗。是，我觉得为什么今天大家会觉得很难过、很生气、很愤怒？台湾的官员哈，能够我们知道总统的职权是外交、国防两岸。一个中华民国的官员能够。既做过外交、国防、两岸三个工作都做过哦，都是高阶的哦，非常少。夏立言是少数的，陆委会主委，对外交部、国防部军政副部长，还有外交部政务次长。他是我们外交官的体系出来的，外交特考及格的，是当派过美国、加拿大，也当过我们驻印度的大使，派过驻印尼的大使，然后当过2008到2009年马英九上台担任外交部政务次长。是，我请问你。我们今天萧美琴大使在美国帮台湾辩护，参与各种的这个媒体的采访。我们的驻法国大使吴志忠也在那边发言啊。那我们各个国的驻外的使馆人员，树叶匪懈帮台湾在国际发声。那不止这两位大使哦，是还有很多大使。对对。可是你这个外交部的前政务次长，你叫这些在外海外奋斗的这些大使们，这些外交人员情何以堪？那国防部嘞？当这军人嘞？更荒谬。你说你要亲日，你说你要去参加安倍 前首相的国葬，你把日本交流协会 AIT 当塑胶吗？人家不会知道吗？所以你今天搞说要亲美友日和中，
结果搞到后来是什么？什么都不是。美国、日本对你也失去信心。那到底哪个是国民党的路线？朱立伦今天讲说，越是困难的时候，越是不能放弃交流，越是不能放弃和平嘛。我赞成啊，但是你应该把你的态度表现出来嘛。如果你今天是朱立伦，或者是你是中国国民党以前呐、不管那个叫总裁的蒋介石还是蒋经国的话，你也按他走。记不记得四十几年那卡特政府跟台湾断交去跟中国建交的时候，大家都捐钱，自强机队18架的 F-51 就是这样买来的。那你朱立伦应该站出来讲说，我跟国军、跟台湾的弟兄、跟台湾的人民站在一起啊！你应该出来抗议中国，要求中国不能再这样子做，然后必要的时候大家一起捐钱买武器，你应该是这样做才对啊！你那去跟流氓徛到底？流氓这么的求来，咱的台湾弟兄、咱的少年人，你的好心、你的查、你的圣公、查囝，佮兼你的这传播，这么拢在台湾海峡跟人对峙呢。结果两边在对峙的时阵，你讲啊，不能放弃交流，所以把人派去敌人那个地方。你把他派去那个地方，那你能够怪别人把你抹红？红帽子是自己戴上去的啦。是，那这个王委员，来团，因这个团来，这个构建的高师伯，这个高师伯啊，就是高玉仁的。高玉仁的，高玉仁的囝就是这个啥？朱立伦的圣骨啊，对吧？好，那为什么需要有高师伯呢？因为有朱立伦啊。因为朱立伦的丈人爸叫高玉仁啊，对，啊高玉仁的囝叫高师伯啊，所以这一团是代表谁？我帮夏立言讲个话了，这一团不是夏立言，这一团就是中国国民党高层了、夏立言就是一个咖喱昂啊嘛，甚至这一团应该取名叫山东饺子管团呐、去给人家做宣传用的。你知道你刚才听到夏立言讲那个哈，去了主随哎客随主便，你这个时候去客随主便。汪洋也好，张志军也好，任何一个中共的大小官员坐在你面前，你随他的便，他就告诉你一个中国原则，两岸是一家，听话我就不打你，我不放弃武力犯台，你乖乖坐在那边客随主便，你是掏个破皮，你这样非去不可吗？然后呢，说什么两岸要多沟通，你出发前连要求中国停止军演都不敢讲，你去到人家面前又客随主便。你是要去沟通什么？在台湾哦，都不太敢讲说你军演不好啦，离我们远一点啦，不要那么近啦，擦枪走火危险，连这个都不敢讲。是，你跑到那边去钓一台宾馆，去到哪里不敢去到哪里，你坐在那边跟他见面之后你要讲什么？所以基本的政治判断哦，你看到国民党那些要选票的哦，包含明显在选举的，从南到北我看到的通通反对。可为什么非去不可？为什么这个时候非去不可？为什么？我们现在角度都放在国民党坏啦，国民党啊违背国家利益非去不可。其实要反过来看，中国共产党非要你现在来不可。他需要，应该非常非常欢迎嘛。需要你现在来，他要解围、我要你来，你不能不来，因为国民党被他锁在手上了，否则你延个两个礼拜好不好？谁说他可以坐实的？谁说共产党的飞机、飞弹跟战舰来了，台湾人没有人欢迎的？为什么共产党习近平要你来，你就得去？你看习近平为什么需要？你从历史上来看哈，2005年3月14号，中国通过反分裂法，刚才东豪讲的对，那个时候一通过，台湾不是大游行吗？群情哗然说，哦，你用你中国的法律要来抓台湾的人，你那个是并吞法，国际谴责，美国那时候态度很严格。然后呢，那时候还发生奇美的事件，在浙江的厂有工程师被抓起来，还硬逼许文龙老董事长一定要写一个公开函。全民都愤怒。314，后来那个数字我也很记得，426，4月26号连战就连爷爷你来了，叫做什么国民党什么什么和平之旅，去那边帮一中帮这个并吞法。反分裂法去背书。8月10号，夏立言要出发，中国刚好通过这个白皮书。这白皮书只有两个重点：一中跟武统不放弃。就是你要来的时候，我同步公布。咬他都压喝哎！夏立言如果可以延后两个礼拜，你发布这个时候刚好我还没出发哎。刚好我知道你要来，我就通过所谓一中的白皮书、促统的白皮书。中国国民党的高层根本被共产党捏在手上玩，我要你来，你不敢不来。那国民党那些地方的议员要选举，还在那边联署，麦克啦，这个不宜啦，什么不好啦？有的说去没关系啊，时机不对。我告诉你，连时间点都习近平选的，你夏立言怎么选，朱立伦都不能选。所以，我们要回过头说，现在的国际局是什么？中国用一中
来告诉你台湾是内政问题、嗯、我要打就打，我要演习就演习，你外国不得干预，这是中国的策略。台海他要说是内海，那时候谁配合他讲？黄介正这个老学者，为什么那时候一辈子的学者让人家现在看不起你？为什么要说出、啊、那个是他内海、嗯、也没有不对，急的朱立伦赶紧说我的这个国际部主任讲错了，就这个是一个套路，也就是说一中要锁死台湾，和国际把台湾认为是国际问题、okay. 所以现在这个配合把一中这个枷锁要锁在台湾的、嗯、是中国国民党被习近平兜着玩。好，那你们台湾还要支持这样政党，自己要想清楚、啊这个是侯友宜，刚我们其实有看到他的态度，他说这个时机值得商榷，也就是说这个国民党的、啊、大粒的诸侯也认为不应该，这是今天啊中国国民党要选议员的人的联署，有很多位说停止出访，你要请听民意。他从正当性、从合理性、从重要性都认为不宜、哦、也就是说是不正当、不合理，这个时候去根本不重要，但是执意要去，这是国民党的哦。这是李明贤，李明贤说他看到夏立言要去中国，他怕到差赛哦、他只想给党中央一零四，你怕一怕看看一零四写做什么、哦、一字啦，一个字而已、啊哦、树干、啊、树干的、哦、那个字、啊、那为什么国民党也认为他不宜，但是他硬要去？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进广告。今天、啊国民党要选议员的联署书有这个曹家豪彰化县议员、黄明贤屏东县议员、吕家凯新北市议员参选人、詹维元台北市议员参选人、张彦彤台中市议员、傅建雄屏东市市民代表。尹公啊，两岸现在剑拔弩张之际，更应该用科技便利以视讯的方式反应处理。你要关心台商的话，这样子事半而功倍。哦、而且可以解燃眉之急，其实无需要此番特别去中国呼吁中央停止出访，聆听民意，在重要的时刻做出最关键的选择、哦、那明贤兄他也反对，为什么？等一下我们来这一个请教他，来我们来看一下，几十折了上百折，真的每一个都在骂，我一句好听的了，火气这么大，是谁在脸书按了怒？自己都很想写104，然后还 double 上去，动一点，今天气势。台骂差点脱口出，台北市议员李明贤从早气到晚，中国军演让国人愤怒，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却率团访中，让参选人该怎么面对民意检验？最错误的时间做出一个最错误的决定哦，而且我早上跑了几个行程哦，很多我的朋友，很多我的支持者，甚至我遇到的人，全部都来骂我说：“阿里公民动海啊！”出访的行为固然是重要，但时机点也是更重要的行为。我们选举看不到你帮忙。你有票，你有无票，还没叫你来到处钱，你嘛无钱到处。可是每次到了国民党情况好一点点，恁都拢出来摆家会。蓝营议员参选人联署要求停止出访，但人已经飞出去，民意感受成型，一切都来不及。对比六月才到美国华府重启驻美代表处，想重塑亲美爱台有志路线，先访问中国，几乎让重整路线前功尽弃。我们亲美、访美。有日之日，我们所做的就是希望我们站在民主自由的一方。四处友好讲得头头是道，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自己的小舅子高思博也在访问团中，全中国武力威胁最高点访中，和民意对坐，也难怪蓝营基层选将一零四大暴走。明贤兄今天听到安尼讲，伊也惊到岔赛，我想请教明贤，你的、感受是什么？我想讲哦，即几工因为讲要选举嘛，对粪扫车啊，扫菜市啊。昨我咧对粪扫车是拄到一个山东饺子馆的头家啊，伊讲一直咧接到大陆诶记者卡来电话，为什么讲我电话接未了，一间一间一直卡呢？讲为什么啊？我也唔知为什么。结果我上网看者讲，中国的外交部发言人迄个华春莹讲啊。台北市有38间的山东饺子馆，67间的山西面店。所以。由此验证，台湾属于中国的一部分。哇，唬你啊！
所以连咧米大咧煮面的哦，煮水饺的伊讲啊，大陆怎么咧军演啊，过来个文工，啊，这个文工有好啊，嗯，连这个米大的头家就知影这个道理啊，啊，这什么时间、嗯、啊，所以讲这个时间去访问中国，你哪会对嘛？嗯啊，所以你伫咧错误的时间点做错误的决定，这刚好，嗯，所以。第一，我当然，我有其他的要参选迄落选举的议员，其他有联署讲卖去。我今日看到报纸讲，我本来是讲压未去哦，我本来打电话要中央讲卡种，动作卖去好啊。结果我看到报纸讲已经出发啦，我可能昏去啊。啊，这种去，拄我大家来宾讲了就好个啊。啊，不过我夏立言副主席伫咧机场讲的讲客随主便的意思嘛，讲去啊。啊，大家安排讲国台办啊，啊，向人要见面啊，伊就讲。的客随主便，凊彩咯，水在一尺啊！啊，这哪会是安尼呢？你啊去，伊啊跟你讲啊，两岸同属一中，还是一国两制公共啊？你坐里啊，你是要离开，还是你要继续坐里啊？听人讲，啊，而且见面的时候，我因为我过去我做记者嘛，我有去大陆采访过，迄是安怎？你讲一头先是安尼，先去了公开，啊，两个两边拢讲话嘛，啊，讲了够闭门，对，啊你。啊、你要公开出来讲、哦、我们两岸同属一中、哦、我们现在要落实一国两制，用大陆话来讲啦。啊，你是要支持啊，是要背书啊，是要甲呛声？好，我感觉，所以我看到这新闻咧混的，我感觉中央这哦，第一无甲党内沟通啦，啊，第二要出发来时，无迄落无尊重台湾的民意，我感觉是安尼，所以第三个啦。台商有拄到一个问题，无唔对。啊，敢有需要讲一定爱过遐？大家都我咧讲的嘛，过即马搁爱隔离。啊，你要用视讯吗？你开视讯会议啊。为了台商有啥物意见，你反映落来嘛。而且台商的意见，唔是国民党有法度处理的啊。你甲台商拄到的困难，你也是爱交海基会、交陆委会来处理嘛。啊，第三个我讲一个无算的啊，你讲国民党即马你讲。这嘛不是讲权力无付委托，你除非讲你陆委会，也是讲蔡英文总统有搞办，你讲啊，你过去有法度去协商，啊，有法度呼吁讲大陆，你这嘛卖对台停止对台军演，卖文工有好啊，有这个材料无？无嘛，所以你有但书讲啊，大陆你这嘛卖飞弹对台湾卖演习拢停了啊，你对有这条件，这嘛有可能访问大陆的时间嘛，所以错误的时间点做出错误的决定。这未来，我感觉安尼足凶的啦。迄扩大，你不管有啥物理由，不管台商啦，还是不管买木款啦，这理由拢通通不成立嘛。是好，这是明显啊。伊看了这个代志了，他说，伊心内就是合作给党中央104。拍电脑你就知影，这个104就是树干的干。哦，讲实在，迄就是心内凑出来啊。你们都知道这个不应该，为什么党中央执意要去？明显。所以我真的不知道他們到底是要想什麼，有什麼迫切需要急迫的理由。我說你現在你去，很偉大你去，啊有把大陸說對台文工有好，都把它凍掉，很厲害，你得諾貝爾獎。啊你如果說為了要選舉的理由，為了要他木款，啊為了這個，這絕對扣分，這絕對有罵死的。你對來，啊你對方這裡，現在去可以拿很多錢呢？拿多少，拿多少錢票？淡偌济啦，我讲这完全反效果。不是，我讲实，提钱无重要啦。即马去就是帮中国背书，这较重要。对嘛？你讲个哪能讲诶？稍等者，因为我甲大家报告吼，我咧以前招新闻的过程内底，我曾经在1989年啊，这个北京亚银年会的时候，郭婉蓉去那边啊，那我刚好也在人民大会抗议中呢。郭婉蓉啊，是中国在唱国歌的时候，大家都会站起来嘛，他坐着抱胸，伊安尼坐咧。伊讲李总统特别交代伊，咱来抗议。我不承认你，安尼。我记得啊，这个北京亚银年会在马尼拉，因为中国篡改我们的名字，我们本来叫做中华民国，被他改成中国台北。当时的张纪正总裁开会的时候，把前面放一个牌子，叫做 Under Protest， 抗议中，全世界都看得到，虽然你要抓他没法度，但是我们至少我们表达我们的心情。对，夏立言去的当甲讲啊，拿一个牌子抗议中。伊在客随主便啊，你搁给伊个牌啊？啊，国格嘛，啊，国格啊，他不是当过国防部的副部长吗？国格你不知道，军人最重要就是荣誉嘛。伊是国防部副部长，国防部副部长那个陆委会主委呢，进京呢。所以我觉得今天如果说。习近平要你去，你是帮他背书哦。是，
那你要我去，如果我是家里用一件事情，请你军演今天停止。有、嗯，他已经停演了。你应该要求，本来就要停了。你应该要求，嗯、而且我的飞机在上空哦、嗯，如果被射到怎么办？最基本的，如果这样的话，这个成绩是寄给谁？寄给国民党哦。嗯嗯嗯，他不敢要求。是，而且说为什么蔡英文说你去了之后会给国际？因为压自己抗议中，敢袂叫关起来哈？没。但是，啊、怕但是他没有这个勇气。嗯，他还可以挂一个牌子，抗议中，表达你的立场嘛？也不敢啊。抗议中国军演。所以为什么蔡英文说你这会给国际错误的讯号？嗯，你去我们中国的央视怎么报道？我们在台海进行军演，台湾的最大政党国民党派副主席来表达支持。嗯，你下令你怎么办？好羞哦！你平安不蒙你怎么办？嗯、你敢说我反对？我反对。央视会这样哦？对，会。今天我跟你讲，今天你要出发前，我国台办好死不死就在今天给你个白皮书，发表统一白皮书，里面讲什么？嗯，1949年10月1号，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正式取代中华民国。嗯，然后台湾澎湖金门马祖的主权是归中华人民共和国，里面写的这么清楚，而且里面整个的内容一半都是在歌颂习近平的对台政策，所以你去干嘛？是帮习近平擦脂抹粉？是中国不是随便公布的哦。第一个是1993年8月，那个时候为什么？因为刚刚孤汪会谈，孤政府跟汪道好两个要互动了，所以那时候有第一个白皮书。第二个白皮书是2000年2月，为什么？阿扁准备当选总统，中国要有看法。这个时候为什么在这个时候推出白皮书？嗯，就是因为习近平他们现在正在开北戴河会议，他的要继续连任，他的一个最大的攻击就是他认为他对台工作他有成果，嗯，然后他对台湾文攻武赫。好，这个时候你这个时候出来是时间挑得非常好，嗯，就在你夏立言要来中国访问的那一天，我不前一天公布，不晚一天公布，我就这天公布，嗯、就是吃定国民党、哦，给国民党穿小鞋，嗯，所以我觉得。国民党完全跳入了中国的圈套，是我不晓得夏立言知不知道中国要两国搞不好两边搞不好勾串的啦，勾串了嘛？嗯、对我如果是夏立言，我看到的这个新闻出来，我看到这个白皮书，嗯、我当场因为记者都在桃园机场嘛，嗯、我在这边把机票给撕了，对，我不去了、嗯，你中国给我这样子穿小鞋，我怎么能去？是嘛？我还要再回来吗？嗯、所以他知道啊，他知道，他还照去，所以他勾串的嘛。另外。高思博在国民党有什么党职、嗯？什么党职都没有啊！对，都有什么在里面？中央委员啊！中央委员多少？中央委员？对，那你代表谁？你代表朱立伦？对，主席的小舅子是什么党职、啊？主席小舅子嘛。嗯，好，还是代表这个你们高家在这个啊，所以中国应该有交付他任务啊。所以我真的觉得，真的是国际间要怎么看你国民党啊？嗯，你们台湾现在要全面哎，请问一下。俄罗斯攻打乌克兰，乌克兰有可能有一个在野党的副主席跑去跟普丁见面吗？嗯，来，苏明兄。所以，我刚刚觉得哈，就今天这样子刚好发表白皮书，嗯，那你等于说你副主席去，等于说为这样的一个白皮书的大外宣做宣传，是，而这个大外宣本身，就像他今天所看到白皮书里面的内容，嗯，我去仔细看一下，有两个很明显的谎言，嗯，他明白讲，哈，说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的一个共识，那这是很明显不是事实的一个谎言，嗯，好，今天如果说我们回顾。过去、哦、目前跟中国建交的一些国家、嗯、其实你如果做一个统计大概做26.2%的国家、嗯、他是明白的说他承认所谓一个中国原则台湾是中国一部分这个地方大家很多人对不起可能搞不清楚中国有一中原则可是美国没有承认一中原则对美国承认的是一中政策他们美国自己的一中政策、嗯、没错、嗯、然后中国他一直在那边说、哦、他透过这白皮书说、哦、这个台湾是中国一部分，这个一中原则是国际共识，嗯，这是很明显的一个谎言。好，那第二个，他在这白皮书里面也讲到，联合国大会的2758号决议文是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政治文件，嗯，那这又是另外一个很明显的谎言嘛？对，因为联合国2758原则，你把它原文全部找出来看，嗯、没有任何一个字提到台湾，对，没有处理，他只有提到驱逐蒋介石的代表，对，好，驱逐蒋介石代表离开联合国以及相关的联合国体系，嗯哼。没有任何提到台湾，没有处理台湾的一个地位问题。嗯、那这样的一个白皮书是很明显是一个谎言的大外宣。对，而在这个国民党去中国副主席去中国访问的时候，嗯、然后把他的这样白皮书做一个刊出、嗯，那也不是中中国的一个陷阱，让这个国民党副主席为这样的一个白皮书来做一个背书了嘛？嗯、那我觉得这个本身其实对我们台湾社会是很大的一个伤害。陈教授，你觉得朱立伦说他亲美，他亲美吗？嗯。我只能这样讲呢、啊，因为基本上我觉得他很明显，他是想要寻求一个美中之间的一个，好，等于说所谓的一个模糊的态度，好、嗯，那一方面他当然知道说中国，我觉得他讲亲美啊，他其实是要骗票了，
你可以这样讲。伊要骗票尔嘛，伊怎样讲哦？伊若无讲亲美，伊无票嘛。但伊内心做的都不是安尼嘛。你若是真正亲美，你怎么会这个时候派个夏立言跟林姑啊去中国帮他背书？你爱去给他说明讲，我骗人呢？哎，对吗？要去说明我在骗人，对不对？对不对？好，那美国会怎么看？美国基本上，我相信是当然是非常的一个感慨了，因为基本上现在其实都有可能美国跟中国的一个军事有冲突的可能性。嗯，而你在这样的有重重可能性的时候，你国民党的一个 副主席去中国访问，嗯，那你如何让我能美国能够相信你台湾内部是一个非常团结一致来去共抗对外威胁的一个地那个社会？嗯，哦，你得说给中国一个统战分化的一个机会。嗯，好，那今天朱立文主席他说。哦，我们不要冲突对抗，我们希望两岸和平。嗯，但和平不是用讲的去获得的，是和平是要靠实力去争取的。嗯，今天你用讲的，然后去觉得说，哦，你先跟他去这样的一个谈判，去跟他讲，嗯，然后他就愿意给你和平，愿意给你一个善意的一个对待。是，那这是一个非常天真的想法的。哎，东豪要补充，哎，我们讲朱立伦哈，其实事实上是没办法把持原则的。嗯，他可以讲亲美，可是当有需要的时候。他也可以换一套说法。嗯，二零一五年他终于有马习会。嗯，2015年马习会的时候有通关密语，他跟于当时的政协主席余正生见面的时候，余正生要讲什么？两岸同属一中。嗯，朱立伦要回答什么？求同尊异。嗯，求同尊异换一个讲法就是一国两制了。欸，我问你，顶边习近平冇见过面呢？对啊，有主席会呢？有啊。啊，总统敢选有条？无条啊。啊，今麦佫想要佫主席会啊？对啊。哦。啊，你就加分了哦。他相信这个东西了。嗯，就说啊，就迄个手袂烂呀。袂啊，嗯，人当初是当年的，今麦佫回来啊。嗯，然后你再看这次加里恩这个事情，他帮中共解套。嗯，刚刚东部战区宣布，嗯，军演任务完成。没有任务完成，他没有说结束哦。但是改成什么？战备去征询常态性，常态性战备。嗯，可是你要知道，这就是帮他解套。我说他一直经验，一直经验下去，日本周边这些国家，大家会越来越跟他越来越糟糕。嗯哼，你要知道说，夏立言去这件事情是帮中国解套。嗯，我一直讲说是习近平有需要。是，但是朱立伦孬，嗯，他又不敢自己去。朱立伦孬，他不敢自己去嘛。嗯，那我问你，2020年的连战是自己去啊。嗯，他又要亲美，他又面对习近平又不能拒绝。嗯哼。为什么说他孬？是最糟糕的是他没办法有坚持啊。嗯嗯嗯，要不然你就学连战一路坚持到底啊。嗯嗯嗯，连为什么讲说连战可以一路坚持到底？连他儿子要选台北市长都要去跟给习近平摸个头啊。嗯嗯，要你就一路走到底嘛。那我请教一下王委员，敢会当和蒋万安这款人调台北市长，此行是要了解年轻人所遇困难，并且协助他，没有反对哦，他也赞成的哦。年轻人遇到的困难，哎，要在。中国用炮弹瞄准我的时候，跑到中国客随主便，嗯，听中国共产党的官训话，你可以知道台湾人年轻人需要什么。配他才看不清楚。而且讲完，我刚刚回你，到底知不知道他发生什么事情？嗯，国民党现在骗人家说没有啦，这个不是军演的时候安排，我们是六月份安排的。嗯，然后蒋万安说，哎呀，好多人那个商标哈、哦、，ROC 不能标啊什么的，要去解决问题。时间都不对啊，嗯，而且你根本那个标，你去问真正做生意的人，嗯，现在那个问题不大，反而希望你不要去挑。今天国民党只有做个干这种事情，啊，我们你挑了工吼，是习近平这边叫朱立伦去嘛，退北西嘛，啊，朱立伦非得不去，非得去不可，为什么朱立伦非得去不可？哎，国民党有多少高官权贵，不是明显这一种，嗯，高官，你看这次去的是权贵子弟，嗯，高官掌权者，中国有利益者。你好，阿妈棍吹掉嘛？圣经一句话嘛，财宝在哪里，心就在哪里嘛。嗯，你知道他去会发生什么事？我跟你预讲了，夏立言这一团代表台湾最大在野党的中国国民党，不要再骂夏立言了。这一团就是朱立伦代表团。嗯嗯嗯。去的时候，不管是见汪洋、见刘捷一、见张志军，或者任何一个国、欸、中国共产党小小的统判这个统战官，嗯，他会告诉你，哎呀，你们来这个就是证明了。我们都是同属一中，你告诉我国民党会怎么说？第二个还会讲什么？军演哈是针对台独，嗯，是在保护台湾。你夏立言坐在那边，你怎么回应？嗯嗯嗯，合理化他的军演。是，然后军演刚才讲20台，今天只剩9艘战舰，本来就在收尾了。嗯，
一直军演财力跟不上以外，中国也受不了，国际关系受不了。而且今天发生一件事情哦，美国、澳洲、日本他们发了一个联合声明，这个联合声明才是现在国际的主调。美日澳了哈，美国、日本、澳洲外交部长声明，一中政策有但输，这个很大的事情。中国马上跳起来，哎，你一中，你怎么明明白白讲一中政策有但输？我们都已经知道一中政策跟中国的一中原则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中政策这里面有尊重台湾人民自由和平的选择权，可这一次是三个太平洋，那个但输是什么？他上面他写了一个叫做英文啊，叫做 where applicable， applicable， 就是说我适用哈，一中这个政策我适用呢，适用条件是有条件的。三个国家，澳洲、日本、美国外长直接说，以后的一中政策我看情况用，那句话意思，不是无条件适用，这非常重大改变。对啊，就针对他的军演，这个是大事哦。你敢军演，这个叫做。中国想要创造 new normal，新现况是新的 state quo，国际社会美国就说好，你要创造新现况是不是？我给你新现况，是就是一中政策视情况适用。好了，现在台湾有一个叫中国国民党的跑到中国去，一中同属一中，我是代表台湾人民的最大在野党，这不是三半年呢，好，这出卖国家利益啊！我很少看到小英总统啊这么正式，他今天特别出来讲话，他今天。小英总统今天出来讲话，他说国民党的做法令国人失望，更是向国际社会传递错误讯息。我干嘛这么重要？就是你向国际传递了错误的讯息，台湾人民要和平，但捍卫主权与国家绝不退缩。他讲了很多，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一下广告。